花莲市浩客文化会馆十八号举行了冬藏节力蔬食季的活动，以食补节气养生为主题，办理养生讲座、DIY 还有蔬食市集，并搭配客语闯关活动，还有兑换美食及抽奖，场面非常热络。客家人讲究岁时节令，并强调食补观念。花莲市公所客家行政事务所在十八号也特别与五洲中医诊所合作，办理冬藏节令蔬食季活动，以食补节气养生为主题，邀请到院长郭芳鲁办理养生讲座，并结合24摊的蔬食市集，鼓励民众饮食以蔬食为主，多选用天然食材和原型食物。今天跟五洲后合办这样的一个活动后，那其实主要是希望我们在季节的转换的时候，能够让更多的民众了解到有没有食补的一种方式可以让身体更健康。那其实还有我要特别感谢我们农粮署，那配合着五洲公益协会，然后来搭配我们的一些小农市集跟我们客行所的一些闯关的一些活动，那真的非常的感谢五洲。那未来我们这样的活动会持续的来办下去，也希望说我们在办活动的时候，也希望说我们更多的市民可以来一起参与。最后要感谢今天我们不只是我们代表会，我们的县议会、我们的县政府都给我们大力的一个支持。结合农业部农粮署东区分署112年农村社区农产品销售据点设置计划，活动也邀请在地小农店家带来新鲜有机的农产蔬食，消费满额即赠热腾腾的烤地瓜一份。而在12月10号前，只要在浩客文化会馆举办的市集活动消费，累积满500元就可以兑换一张抽奖券与精美小礼，摸彩奖品总价值高达数万元。记者徐丽琴，花莲市报道。